这台13寸的苹果 M1 太惨了，和外接显示器一起都被烧糊了。去过第三方维修和官方售后，检测出来的结果都是主板完全报废，建议他直接更换主板。但是那个价格真是肉疼呀。客户是这么描述的：就这个位置的，你看已经焦出来了，而且鼻子贴近，这里也是的，鼻子贴近纹是一股糊味。我3天时间，谁也没进来过，就这样放着了。现在房间里还是一股焦味，我操，差点把房子给烧了。也就是说，机主出去潇洒了3天，一回家就发现显示器和电脑都烧糊了，这也太奇怪了，到底是什么引起的呢？偶然间他在网上刷到了我的维修视频，聊了几句就果断把电脑寄过来了。太夸张了吧，一个接口芯片的表面烧出了一个黑点，还有一个接口芯片鼓了个大包，旁边的那个小芯片烧炸了，脑壳上直接开了个天窗。再看这里，主板也烧出了一个坑，周边直接碳化成粉末状了，想想都后怕，这是多大的电流呀！要是着火了，可就麻烦大了。大家都来评估一下，到底是显示器把电脑烧了，还是电脑把显示器给烧了呢？考虑到主板都烧焦碳化了，在原有的基础上修也没什么意义了，难道我也要放弃吗？当然不会，我可是专修苹果电脑的王师傅。我的解决方案既省钱还稳定，并且可以迅速修好，同时保留数据，那就是借用这块配件主板当板底，把这位客户的硬盘、CPU 等重要芯片挪过去。如果一切顺利，这台烧焦的电脑就能满血复活了。说干就干，客户还等着用电脑工作呢。第一步，把硬盘请下来，排列顺序可不能搞错，否则数据就没有了。第二步，用 BGA 返修台把 CPU 给抬下来，这一步也至关重要。M1 CPU 和硬盘绑定加密数据，如果 CPU 出了差错，数据也完蛋了。第三步，给 CPU 重新植上吸球，摇一摇，更均匀，更耐用。CPU 和硬盘全部清理得干干净净，要准备入住新家了。第四步，用 BGA 返修台焊接 CPU， 轻轻推一推，确定焊接好了。最后一步，焊接2个硬盘颗粒，是不是很熟悉？平时升级硬盘也是这个操作。顺便说一下，我们平时遇到主板进水严重甚至烧动的，一般人会跟你说你的数据完了，但是我们见多了，大部分情况下数据都是有希望恢复的，只是成本有点高，同时还要求维修过程中不能出任何差错。接上一个测试屏幕，给主板通电，苹果 logo 出来了，等待进度条走完，进入登录界面。诶，这时间怎么是3月28日？有没有人能解读一下为什么呢？这台苹果 M1 虽然主板烧糊，经过努力既修好了电脑，也保留了数据，你看明白了吗？记得点赞收藏，顺便写个评论呗，咱们下期再见喽。